突然用力或是姿势突然改变的时候，瞬间会造成这个心血管的这个压力上升哦，还会造成一些身体的一些反射的急剧的变化。但是这样的话，对老年人或是有一些心血管疾病的病人，确实就是一个很大的负担。突然用力或是姿势突然改变的时候，瞬间会造成这个心血管的这个压力上升哦，还会造成一些身体的一些反射的急剧的变化，例如交感副交感神经的一些改变。这时候常常会造成一些例如头晕、昏倒、心跳加速或是心跳变慢或是血压上升、血压下降的这些情形。一般来说，年轻人或许他没有什么后遗症或副作用，但是这样的话对老年人或是有些心血管疾病的病人，确实这是一个很大的负担。所以建议，如果有这样子的情形的状况，要到心脏科或者到医院找专业的医师来做进一步的心血管疾病的检查。两周之内，三波寒流影响，对我们来说，其实在冷空气影响情况之下，我们几乎都没有喘息的机会，一直会冷，一直会冷。明天星期三白天寒流减弱，星期四星期五回暖，那预估下坡大陆冷气团或是强烈大陆冷气团将在星期六影响我们的天气，所以星期六开始各地的温度又要逐渐的下降，然后北部东半部地区又开始有些下雨的机会，低温大约在13-14度左右。这个寒流的影响在最近十年来说算是比较少见的。两周之内三波寒流影响，对我们来说，其实在冷空气影响情况之下，我们几乎都没有喘息的机会，一直会冷，一直会冷。